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瑞森。所以呢，因为我最近没有上影片的原因呢，是因为我最近有点懒。在这个期间呢，我收到一些观众的留言，就是很多人很好奇到底我有养什么宠物，所以呢，我今天是来带大家来看一下我的宠物到底有些什么东西。好嘞，披萨。这个就是我第一号狗狗，来，我来介绍一下。有个很奇怪一样东西啊，是你看一下，你们看一下。这个，这个是猫的盘诶，来 ，Hello， say hi， hi hi。首先我还没介绍一个宠物呢，这个叫做小鱼仔，它会讲话的。我们来采访一下哈，你今年几岁？哦，14岁 ，OK。仔呢还有跟我讲过啦，你讲吗？哦，你要采访他们，他要采访。每一位动物啊，就如果他有这样的朋友啊，是怎样的感觉的 ？OK， 然后哦，开始，来 ，OK， 我们来邀请我们 Coco 来 ，Coco， 来 focus 啊。想请问一下，这个小鱼仔想问一下你东西啊，然后呢，他问你，你这么这样可爱，哦，他假如不知道、哦。OK， 不用紧。我们来采访下一位，拜拜。经过那么久，我的小鱼仔他的采访之后呢 ？OK， 他的采访之后呢？现在我们就到第二个宠物。相信有看我影片的观众们啊，一定是知道我有一只猫的咯，一只很可爱的猫的咯。OK， 现在我们来采访。王小姐，想请问一下你，在这边多久了啊？来，我们的小鱼仔问一下。哎，给回应。他不想回应，麦。这个是鱼，因为猫看到鱼是有点点心动的，不是心动，是想吃。好吧，OK， 接下来，鱼仔镜头了。哎呦，鱼仔镜头了。好，别怕，这个是单纯的鱼啊，来讲一些话来，他叫你别怕，啊，别怕，你别怕，你看就这样，哦。现在就到我们的第三个宠物 ，OK， 第三个宠物呢，就是这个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个，不是，这个，那个，相信有看过这个，我就不会采访了。但是，嗨啊，你看他有跟大家说嗨啊 ，OK， 就走吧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来到第三了，第四个宠物，自己都是条金鱼，哈哈哈哈哈。OK， 现在呢，我要采访的就是我的狗。好来，你来看一下。OK， 我们小鱼仔发问问题，他想问的东西呢，就是，到底你对你主人有什么感想？你还有什么想讲的吗？没有，哦，没有。OK， 谢谢我们的狗狗，拜拜。现在来到了我新养的宠物，这个算是不算是新养吧？你们应该看到咯。好，现在我是来介绍我的第几个
我有点想崩溃啊。大概是第四个第五个啊，对，就是差不多第六个了，因为那个螳螂是第五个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是第六个宠物，它就是我的乌龟，它在家里里面呢、啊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但是它没有很想要出来啊，我就把它拿出来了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男主角 ，Hello， 嗨，跟大家说嗨 ，Hello， 好好，他也不需要采访，因为他不讲话，先回去 ，OK。然后这里就是，这个就是鱼咯，这个是非洲鱼，然后这个是不懂哪里来的啊。他应该是问不到啊，因为语言不通。你看他们这边走去一点，看这个怪物，哇！好了，然后这个就是咖啡吧，应该是，对。这个就是终极霸王啦，因为我选择晚上拍的原因呢，它会比较美一点啦，所以给观众可以看到它会很美啊。这就是。传说中的金龙鱼。好了，大概我的宠物片呢就到这里了。然后呢，如果你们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还有你们也喜欢这些宠物的话 ，subscribe 我的 channel。如果有什么问题要留言的话，可以留言。好的，我是 Ray， 我们下次再见。